今年的全国学生创意戏剧比赛，高雄阿莲国中的咖喱戏团改编当调的一个好段，演出好字指标心。学生囡仔用正练等的台语口笔操作16条的丝线，这咖喱红仔，互规出戏是感动佮好笑。伊也已经是连续9年摕到咖喱戏组的得优。成功，我的乖囝，你总算回来啊！成功已经好学回来啊！学生囡仔那操作咖喱红仔，那讲出正练等的台语口笔。阿莲国中的学生经过几若个月练习，才有遮尔精彩表演。今年因参加全国学生戏剧的比赛，就是搬这出好字指标心，演出主角心肝结归咎的故事，得到咖喱戏国中组的得优。学生拢讲上困难的就是口笔，因为爱模仿甲真有班，开袂少时间练习。摆演的是8加9，口气爱足大声、足好笑的，讲话爱亲像龙马安尼。回到家之后，拢会练习。国小的时就有参加这个咖喱红仔的比赛。好字指标心这出戏是改编唐朝人虎传，透过人家虎2个角色演出人性的善恶。学生毋但伫台顶爱展现人戏红仔的技巧，台语的发音嘛受到评审的肯定。这学生主要是有在地咖喱戏剧团来指导，毋过口笔、布景、剧情，因拢有参与讨论。是在念口笔的时阵，因为这出是一个心内戏，恁爱情绪要安怎伫这个剧情内中，要安怎讲了会有感情。每一个角色拢爱做投入，不但结合了本土语文，而且还有结合艺术、综合，甚至他们的灯光啊，还有音效，这些都是科技领域。阿莲国中是目前高雄少数有保留传统咖喱戏的学校，学校表示讲，因今年是第9年得到咖喱戏组的得优，未来继续传承落去，希望台湾的咖喱戏会当有无同的面貌。记者张一辉、邱家勇高雄报道。